亮哥其实第6期来的，对吧？我记得对。然后当时第6期唱完《小山坡》是吧？是我们唱完我就跟亮哥说，亮哥，我们合作一首吧。终于在最后一期的时候合作上了。12合唱了。是的。因为其实我跟亮哥其实商量了好多风格的歌曲，我们有商量了古风啊，然后情歌类啊，然后那个亲情类的都有。对，但是亮哥之前在天赐唱了好多，你看，知道我唱了很多这种类的歌，亲情类的歌，对吧？温情。是的。所以这次我们选了一首情歌。哇，跟小南一起唱，好开心。我觉得看评论上面好多留言吧。在勇气的路上，有些人是成功了，我看到里面也有是牵手10几年啊，勇敢爱。对，勇敢爱，奋不顾身，变得更加无畏。像我们最后一句歌词是不论风雨是你就足矣嘛。其实我觉得在生活呀，有这么一段故事，其实也是对自己的一个成长。